宫颈糜烂是不是疾病？刘晨，妇科主任医师。宫颈糜烂是一种疾病，咱们叫宫颈炎、宫颈疾病，但它不是癌症，咱们要明确这一点。那有性生活的女性，还有雌激素改变的女性，都可能有宫颈糜烂。什么叫宫颈糜烂？正常的宫颈呢，是鳞状细胞覆盖，当有雌激素改变有炎症的时候，鳞状细胞剥脱了，它就由宫颈的柱状细胞来替代。柱状细胞就是鲜红的，柱状细胞从宫颈管外移到宫颈外口，妇科医生检查的时候看到宫颈就像糜烂一样，这是一个通俗的名称，叫宫颈糜烂，实际上就是宫颈炎症。宫颈炎症就是柱状细胞的外移，外移以后，如果我们炎症消失了，它的鳞状细胞又会有修复，它的糜烂就可以有愈合。但是我们呢，有性生活的女性，分娩以后的女性，有了宫颈炎症糜烂以后，通过自身去愈合是比较慢的，比较困难的，因为它要增加很多的抵抗力。在这个里面，一定要去做宫颈癌的排查，要检查 HPV， 要检查 TCT 宫颈细胞的检查，有没有癌症，这是最重要的。所以说一听到宫颈糜烂，很多女性就吓得不得了，这不是问题，一定要定期一年两年去查宫颈 TCT， 宫颈的 HPV， 只要没有 HPV 感染， TCT 的改变不是宫颈病变，只是糜烂就没关系。所以这里边呢，它叫宫颈疾病，不叫宫颈病变。病变就指的性质改变了，它已经不是良性了，它就叫癌前病变了。那个时候就要更加重视，那就是癌症的可能前期。糜烂只是个炎症，所以大家不要听到糜烂就吓得不得了。糜烂呢，要不要治疗呢？因为有些小诊所呢，他们碰到糜烂就给病人说啊，你不得了了，宫颈糜烂了，吓得病人吃不下睡不着，一定首先要做 HPV TCT 排除它的性质，这是第一步。第二步呢，如果仅仅是个糜烂，是炎症，没有性质的改变的话，那你们要根据这个病人有没有生育的要求，如果他想继续生孩子，我们一般建议就用药物，一般这样一些保护抗酸呀药物，它让宫颈糜烂有所愈合。如果这个糜烂非常严重，它有同房出血，或者它没有生育要求了，我们可以做宫颈糜烂的相应治疗。但是这种治疗呢，有物理治疗或者是利普道切除治疗，所有的治疗都应该送病理检查，免得漏诊，这是很重要的。专家提示：一、宫颈糜烂是疾病，叫宫颈炎，但不是癌症。二、宫颈糜烂是雌激素改变炎症时，鳞状细胞剥脱，由宫颈柱状细胞替代形成。三、首先要做 HPV、TCT 排除性质。四、其次根据病人有没有生育的要求建议治疗。